枪打死的。郑猛，别冲动，你们是怎么找到这儿的？我们队长能掐会算。武工队来啦！将军，武工队，工队，什么破车？版本，我现在命令你，带千惠和武雄设法阻止武工队，等待援兵。嗨，神风，走。将军小心！少佐撩走了，快，少佐有危险！来，快！大哥，旋风，往这儿走，不是，照我冲，往这边走，快！少佐，你过去保护将军吧。你们是吧？班本，神风在哪儿？神风在前面，保护好他，帝国需要他。好，你放心吧，你坚持住，走。
黑风特工组来了，咱们得赶紧撤，尽快赶到淮河点。走。胡烟，他们在那儿，过去干掉他。嗨，武雄先生，咱们过去追将军。版本，王亮，我还算了解你吧？杀了他，杀了他！你甭看了，就我一个人。杀了他！杀！